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做的是卤肉饭和小馄饨。把洋葱和平菇切丁，小火热油把洋葱炸酥，盛出备用。五花肉冷水下锅，水开后捞去浮沫，再煮10分钟，夹出来晾一会儿。鸡蛋煮熟去壳，用生抽和拍松的蒜加煮肉的汤泡上备用。煮过的五花肉切成条放入锅里炒，加老抽翻炒上色，然后加洋葱、平菇和白糖。将泡过的鸡蛋连汤一起入锅，加米酒和开水没过肉，大火烧开之后转小火焖30分钟收汁。最后摆盘。煮小馄饨就是先打一个鸡蛋，准备虾皮和紫菜，水烧开后放入小馄饨，煮2分钟后放入鸡蛋液、虾皮和紫菜，加一点盐和香油煮一会儿就好了。这个是刚做好的卤肉饭，这是一碗小馄饨，但是水太少了，有点干掉了。那我就开始吃啦。我先吃这个馄饨，这一盆是35个馄饨，但是感觉水好像放的太少了，也有可能是馄饨放的太多了。这个馄饨是我妈妈早上包的，所以就没有制作过程了。如果下次有机会的话，我也可以录一下，就是包馄饨的过程。虽然被我煮的不太好看了，但是味道比外面买的要好吃。它里面是肉的。家里包的馄饨就是馅料要比外面多很多。馄饨吃完了，然后接下来吃这个卤肉饭。这个肉太好吃了，卤蛋。已经不知道怎么形容了，反正就是很好吃。感觉我还是有做饭天分。我以前进厨房最多就是煮个泡面，或者是炒个蛋炒饭，都是5分钟解决的事情。但是这几次做饭其实都蛮费时间的，不过还好做出来都挺成功的，就不枉费我花了心思了。好了，吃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吧。